各位同胞，今年新加坡庆祝独立58周年。我们虽然是个年轻的国家，但这些年来经历过不少挑战。在面对每个困境时，我们都展现出新加坡精神，并且越战越勇，变得更加坚韧，更加团结。我们有信心，就算处于多事之秋，这股新加坡精神能够凝聚国民，同舟共济。新加坡和全球多个国家还在解决通货膨胀的问题，无论家庭或企业，都面临物价上涨的压力。所以政府除了加强定薪与援助配套，也提供其他各种援助措施，以缓解物价上涨对国人的冲击，尤其是中低收入的家庭会得到更多的援助。通货膨胀的问题也许不会在短时间内好转，但无论多久，政府都会和大家共度难关。最近我国发生了一连串涉及部长和议员的事件，有人就问，这些事件反映一个什么样的政府？对此，总理的回答是，这类问题时不时会出现。当事件发生时，政府一直都以妥当、公开的方式处理，这次也不例外。其中一起事件涉及两名部长，有人声称他们获得优惠待遇。当局彻底调查后确定，两位部长并没有做错事。在第二起事件中，贪污调查局找到足够证据逮捕了一名部长，并正式对他展开调查，调查正在进行中。第三起事件涉及国会议长和一名行动党议员，他们因为个人行为达不到行动党的高标准，双双辞职。为了国家利益，在这三起事件中，我们都力求做正确的事，全力维护我国政府制度的诚信。我们也努力做好所有该做的事。政府决心确保我国的制度保持廉洁，没有贪污和不法行为。我们的人民和国际伙伴都期望新加坡是个高度廉洁、正直和有诚信的国家。我们会致力于维持这些高标准。只有这样，我们才可以维护国人对政府和国家体制的信心，加强国人对我们的信任。因为信任，我们才能度过这三年的疫情，变得更加坚韧团结。信任让政治领袖和人民能够紧密合作，让生活更加美好。有了信任，我国才能在这纷纷扰扰的世界里长治久安，向前迈进。接下来我们还有许多目标要实现。第四代领导团队展开了新加坡携手前进运动。在过去的一年里，我们和各界人士交流对话，集思广益。我们希望通过这个运动来更新我国的社会契约，让每个新加坡国民都对我国有归属感，能为我们共同的未来做出贡献。大家将一起共享属于我们的理想家园，一起努力建设国家，让我们的梦想成真。记者有其屋是许多国人的理想，大家都希望能拥有自己的房子，尤其是优质和负担得起的祖屋。政府祖屋不单是我们的居住场所，也是我们引以为荣的家园，一个养儿育女的地方，更是我们共同打造的邻里社区。这里是霓凰镇杜生区的 SkyOasis at Dawson，
你黄镇是我国历史最悠久的市政之一。1950年代，第一批新加坡改良信托局新建的祖屋，有一部分就在这里。大约15年前，我们开始在这一区建造新的祖屋，并且翻新公共空间，注入新的活力。 杜森区现在是我国最优质的祖屋区之一，是新加坡住屋发展史中亮眼的篇章。这几十年来，政府投入了大量资源，为千千万万的国人新建优质祖屋，让国人买得起，也买得到房子。目前，建屋发展局在成熟和非成熟的 祖屋区都已经建了新的祖屋，像你黄镇这样的成熟祖屋区，设施完善，地点靠近市中心，所以这些祖屋的需求和价格通常会比较高。非成熟祖屋区周围的设施则还不够完善，地点比较偏远，所以一般价格比较低。但随着我们不断新建新的祖屋， 能用来建设新祖屋区的未发展地段将越来越少，同时非成熟祖屋区的交通网络和公共设施正逐步改善，所以这些祖屋区也会逐渐成熟。因此，未来将有更多的新祖屋需要建在像都深区这样的现有祖屋区，这些祖屋 自然会有更大的需求，到时，祖屋的销售和转售价格也将反映这一点。但即便大环境不断变化，我们还是必须确保各个收入阶层的国人都能买得到和买得起政府祖屋。我们会确保房屋政策是公平和具包容性的，这样我国的 住屋篇章才能够延续，让世世代代的国人都能拥有自己的安乐窝。这是政府对人民的承诺，我们一定会履行。为了实现这些目标，我们必须调整现有的住屋政策。政府已经有了初步的计划，总理会在今年的国庆群众大会上 进一步说明，在重新检讨住屋政策的同时，我们也在努力确保住屋区和住屋能够满足我国人口快速老化的需求。目前，大约每5个新加坡人当中就有一个是年满65岁。到了2030年，我国每4个人当中就会有一个是年长人士。 所以，我们正在采取措施，打造更亲乐邻的住屋和社区。例如，我们将安装和采用更明显的指示牌和设计，让年长者更容易认路。我们会新建更多休息站，并规划更多行人专用区，让年长者外出时感觉更安全，也更轻松愉快。 我们也将在年长者的家中安装更多亲乐邻的设备。除了建造实体基础设施，我们将进一步完善邻里社区空间的设计，并开设更多活跃乐邻中心。我们也会改善各种计划，让年长者保持身心健康，能继续同朋友和邻居保持联系。 另一方面，人们也要有足够的公积金存款养老。我们逐步改善公积金制度，确保大家在就业时期有足够的储蓄。我们也通过就业奖励计划和渐进式薪金模式措施，为低收入员工提供援助。可是，一些50-60岁年长员工的公积金存款还是不足以养老，需要一些额外援助。总理也会在国庆群众大会上进一步说明。
但是除了政府的援助，大家也要各尽其力。比如，人们要保持健康，因为健康就是财富。所以希望大家多加入健康 SG 计划，注意饮食，保持身心活跃，并在能力范围内持续就业。家人也可以尽一份力，好好照顾您的亲人，关注他们的身心健康，鼓励他们外出活动。让我们共同努力，让年长者更健康，生活更美好。年长者努力耕耘，为我们打造了温馨的家园。如今，我们有责任让他们也能安心步入黄金年华，生活优雅充实，并常常和亲戚朋友联络。这里会是所有人，无论老少，都能安居乐业的家园。让我们齐心合力，一起实现这个愿景。住房和国家老龄化是大家非常关注的课题，这也是我和第四代领导团队正在探讨的课题。但是新加坡携手前进运动涵盖的议题更广，这包括如何协助国人掌握技能让他们终身受益，如何能够更好地照顾社会里的弱势群体，以及如何加强国家的凝聚力和新加坡精神。我们将在今年底完成新加坡携手前进运动。总理相信第四代领导团队能够和国人密切合作，共同努力开拓未来。外国领导人经常说，他们对新加坡印象深刻，也钦佩我们能够做长远规划，制定远大目标，让我们的愿景一一实现。其实能够办到这些事情，都是因为人民和政府紧密合作。这是新加坡的优势，也是我们和其他国家不同的地方。我们一定要守护好这股凝聚力。这个国庆日，我们除了要回顾过去所取得的成就，也可以满怀希望展望未来。新加坡故事最好的篇章正等着我们去书写。让我们继续追求宏远的目标，努力奋斗，团结一致。只要我们并肩同行，就能对未来充满信心，齐心向前进。祝大家国庆日快乐！